皆さん、お元気ですか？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吴志秀，欢迎收看空中日文二的节目。那么，希望大家喜欢这个节目，和我们一起快乐的学习日文。那么，我们今天要学习的是“みんなで歌を歌いましょう”的这个单元。那么，这个单元呢，将会透过动词的第二变化的一个连接，表示劝诱的助动词“ましょう”，还有客气询问的。masenga 以及其他的复合语的一个介绍，来复习这五种动词的区别方法。那么，同样的，在课程开始之前呢，我们欢迎邱老师。邱先生，お願いします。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邱其蛮，很高兴我们又在这里见面了。那学完了一形容词跟那形容词，接下来我们在这个单元开始呢，我们就要学习动词。那学习的内容呢会比较多，单字也会比较难一点。希望各位同学呢很有耐心的，用很愉快的心情跟我们一起快乐的学习。谢谢邱老师。那么本单元主要的学习的内容呢，也包含第一个讲到是动词第二变化加上ましょう的用法，譬如说みんなで歌を歌いましょう，一起来唱歌吧。再来呢？じゃあ仕事を始めましょう，我们开始来工作吧。这个ましょう的这个用法。好，那么第二个用法呢，我们要谈到的是动词的第二变化加上ません的这个用法。那么这个ません的用法，譬如说外は寒いですよ，コート着ませんか的这个用法，外面很冷哦，要不要穿上外套呢？这个ませんか表示客气的劝诱的这个用法。那么再来呢？今週の日曜日にうちへ来ませんか？这个礼拜天呢，你要不要到我家里来呢？好，那么在第三个句型，我们要介绍的是动词的第二变化加上安い，你可以变成复合形容词的用法。譬如说，このボールペンは書きやすいです。这支圆珠笔很好写，書きやすい的这个用法。好，再来呢，この本はわかりやすいです。这本书很浅显易懂，很容易了解的。好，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课的这个句型的一个重点。好，那么首先我们要来看这一课的单字。那么请同学们跟着邱老师练习。どうぞ。じゃあ練習しましょう。歩き方。歩き方。ドラマ。ドラマ。教え方、教え方。お鍋、お鍋。ゲーム、ゲーム。下宿、下宿。ゴールデンウィーク、ゴールデンウィーク。文学、文学。今夜、今夜。授業、授業。中華料理、中華料理。テキスト、テキスト。肉まん、肉まん。話し方、話し方。野菜鍋、野菜鍋。開けにくい、開けにくい。歩きやすい、歩きやすい。閉めにくい、閉めにくい。使いやすい、使いやすい。読みやすい、読みやすい。わかりにくい、わかりにくい。作ります、
作ります。やります。やります。いただきます。いただきます。そろそろ。そろそろ。大丈夫。大丈夫。皆さんよく練習しましたね。好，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课的单字的部分。那么这里有个单字叫做 Golden Week， 这个 Golden Week 就是黄金周。那么一般的话是从日本的四月底一直到五月，因为这里有很多的假日，所以连续的放假。那么日本的朋友呢，他们很希望利用这个黄金周呢到海外去旅行。好，所以这个 Golden Week 黄金周是指四月底到五月初的这个时间的一个礼拜的时间。那么这里呢有很多的复合词的用法，那我们来请问邱老师，这个复合词，譬如说歩き方、話し方，那么这些用法，我们请邱老师跟我们说明一下。好的，其实这个方的用法呢很简单，它是指方式、方法的意思。那它通常是接在动词的后面。那我们这个单元呢，你只要把 must 的部分去掉，然后加上方，这样就可以了。好，那我们谢谢邱老师的说明。那这个kata 的用法呢，就在接在动词的后面。那我们来看例句：電子レンジの使い方を教えましょうか。電子レンジ就是指微波炉，使い方使用方法。所以说，要不要我来教你这个微波炉的操作方法呢？就是電子レンジの使い方を教えましょうか。好，再来，国際電話のかけ方，这个打国际电话的打法如何打？かけ方。国際電話のかけ方はとても簡単です。它是非常简单的，所以这里的かけ方的这个用法。好，所以请同学不要忘记了，就是名词的这个用法。那再来呢，我们看到这么多单字里面呢，那么请同学不要忘记了，单字就是力量，要多多背单字，这样很快可以增进我们日文的能力。同学们加油，頑張ってください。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来练习是本课的句型。那么第一个句型就是みんなで歌を歌いましょう的这个用法。那这里要讲到的是格助词这个 で 的这个用法。那这个 で 有好多种功能。那么在我们这个单元里面呢，我们介绍的是在接在数量词，或者是在みんな、家族、全員、全部，那么这一类表示有集体的这个名词后面，那么它只表示数量的这个状态的用法。譬如说我们来看家族で写真を撮りましょう。家族是指家人的意思，家人一起来照相吧。写真を撮りましょう。私は姉と二人で日本へ行きます。二人是指两个人的意思。二人で两个人怎么样呢？我跟姐姐两个人一起去日本。牛乳は三本で百円です。三本是指三瓶，三本的三瓶加起来总共是一百块钱，所以整句就是牛乳は三本で百円です。好，所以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用法，就是みんなで一緒に写真を撮りましょう的用法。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把 must 换成 ましょう，这里 ましょう的用法，只要把 must 换成 ましょう就可以了。譬如我们来看。公園で砂を遊びましょう。在公園来玩沙吧。遊びます。这个游玩，把ます换成ましょう，就表示劝诱的用法，希望一起来玩的这个用法。皆さん教室に入りましょう。大家进教室吧。入ります变成入りましょう，变成劝诱的用法，ましょう的用法。家族で旅行しましょう。家人呢，全家呢，一起去旅行吧。旅行します，します变成しましょう的用法。部屋を掃除しましょう。部屋を掃除します，打扫房间，把ます换成ましょう，变成我们来打扫房间吧。明日もここに来ましょう。明天也来这里吧，把来ます换成来ましょう。那么这就是ましょう的这个劝诱的用法。所以 ましょう 的用法非常简单，那么我们只要把 ましょう 把 ます 改成 ましょう 那么就对了。那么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来做句型的练习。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做 Marshall 的这个句型的练习。花を見ます，那么会变成花を見ましょう。来看花吧。中華料理食べます，变成中華料理を食べましょう。来吃中华料理吧。本を読みます，变成本を読みましょう。来读书吧。部屋掃除します，变成部屋を掃除しましょう。来打扫房间吧。雑誌借ります，变成雑誌を借りましょう。来借杂志吧。二人料理作ります，又变成二人で料理を作りましょう。两个人来做料理吧。家族写真撮ります，变成家族で写真を撮りましょう。家人一起来照相吧。三人このお鍋食べます，变成三人でこのお鍋を食べましょう。三个人一起来吃这个火锅吧。一人歌います，变成一人で歌を歌いましょう。一个人来唱歌吧。好，那么我们上到讲到的是这个 Marshall 的这个句型的用法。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是第二个句型。外は寒いですよ。コートを着ませんか？外面很冷哦，要不要来穿个外套呢？这个ませんか的用法，那么只要把ます换成ませんか，那么这样就行了。那表示什么？否定疑问的用法，表示请对方来做这个动作的意思。一緒に父の車で行きませんか？要不要跟我一起搭爸爸的车子去呢？お茶を飲みませんか？要不要来喝茶呢？今日はこの茶色のシャツを着ませんか？今天要不要来穿这件咖啡色的衬衫呢？テレビを見ませんか？要不要来看电视呢？我们来做句型练习。この小説面白い，読みます，会变成この小説は面白いですよ，読みませんか？这本小说很有趣哦，你不读吗？このゲーム楽しい、やります，会变成このゲームは楽しいですよ、やりませんか？这个游戏很有趣哦，要不要来玩呢？あのドラマ有名です，見ます，会变成あのドラマは有名ですよ、見ませんか？那个剧很有名哦，要不要来看呢？あの映画面白いです。見ます。会变成あの映画は面白いですよ。見ませんか？那部电影很有趣，要不要来看呢？好，那么是第二个剧情。那么接下来我们看第三个剧情是あの先生の教え方はわかりにくいです。这里讲到わかりにくい的这个用法。那是动词的第二变化，就是把 must 去掉之后呢，加上やすい或者是にくい的这个用法，那么变成一个复合形容词的用法。那么记得动词的第二变化，它可以连接一形容词的结尾语，譬如说像やすい或者是にくい的用法。那么やすい的意思表示容易做什么什么事情的，那么にくい就表示很难做什么什么的，譬如说このボールペンは書きやすいです。这支原子笔很好写。書きやすい，把ます换掉，换成やすい的用法。書きやすいです，很好写的。この本はわかりやすいです。这本书很容易了解的。わかります，换成わかりやすいです，浅显易懂的。この靴は歩きにくいです。歩きにます变成歩きにくい，表示很难的意思。这个鞋子呢很难走，不好行走的。事務室のドアは開けにくいです。開けます变成開けにくいです，不好开的，办公室的门不好开。
我们来做句型练习。わかります加上やすい变成わかりやすい。接下来食べます加上にくい变成食べにくい。好，那么接下来読みます加上やすい变成読みやすい。好，接下来使います加上やすい变成使いやすい。開けます加上にくい变成開けにくい。好，再来閉めます加上にくい变成閉めにくい。好，那么以上就是我们动词的第二变化加上やすい或者是にくい变成一个复合形容词的这个用法。好，那在第四个句型我们要谈的是动词的分类的用法。那么一般呢，我们把动词分成三大类，也就是第一类就是五段动词，那么第二类就是上一段加上下一段动词。好，那么第三类的动词的话，包含卡行活用动词还有三行活用动词。那么这三类呢，就是我们基本上动词的三大类。那我们来看哦，那么什么情况会是五段动词呢？好，那么从 must 的前面来推断，如果 must 前面的假名的话是一段音的音，所以这个时候同学们要去复习什么是一段音的音，包含哪一些？比如说 ，i、k、c、ni， 直接以一母音结尾的叫做一段音的音。譬如说像 i must 见面 ，kaki must 书写 ，hanashi must 谈话 ，taji must 站立。飲みます飲用 泳ぎます游泳等等，在 mas 前面的话它是一段音，那么这类动词的话大部分就是五段动词。好，那么这是五段动词的从 mas 型去推断，前面一个音如果是一段音的话，那么大部分是五段动词。好，那么什么情况是上一段动词呢？我们来看，那么上一段动词的话呢， mas 前面的话呢也是一段音的音，但是这个上一段动词因为它的数量非常少，很少，尤其在我们初学的阶段的话呢，只有常用的几个。好，所以同学只要先把这几个记下来，它是上一段动词，那么其他的话呢，绝大部分是五段动词，这样子来推断比较容易记。那么以后的话呢，碰到的话呢再查字典就可以了。好，譬如说哪八个常用的上一段动词呢，我们来看。譬如说阿比玛斯淋浴 ，imasu 在或者是有 ，okimasu 起床 ，orimasu 下车 ，tarimasu 介入 ，kimasu 穿衣服 ，dekimasu 会能够 ，mimasu 看等等。好，那么什么情况会是下一段动词呢？那么下一段动词就是在 mas 前面，它是 a 段音的音，譬如说像是以母音 a 结尾的，就是 a k c 之类的音，叫做 a 段音。好，第一个单字就是 nemas 睡觉 ，uemas 种植 ，osiemas 教等等，就是 mas 前面的音，它是a 段音的音，那么这一类就叫做下一段动词。好，那么卡行动词的话呢，全部日文里面只有一个，那么就是 kimasu 这个单字，来这个单字。那沙行活用动词的话呢，也只有一个，叫做 shimasu。那可是呢，这个 shimasu 这个沙行动词呢，它会跟动作性的名词结合，譬如说像打扫啦、读书啦这些啦结合，就变成 soji shimasu、sendaku shimasu、sanbo shimasu， 所以呢，它变成的数量就变成比较多了。好，所以以上就是我们动词的分类的地方。那么这里就是动词分类的重点啊，就是在三大类动词如何去辨别。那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儿我们再来看我们这个句型的重点。好，那么刚才我们做了一些动词分类的一个简单的介绍，那么希望同学们对照我们的教材，我们里面的文法说明，那么好好把动词的不一样再看一遍。那么往后的课程里面呢，我们还会多加的来介绍详细的介绍动词的分类等等。好，那么句型的话呢，同学记住了，那么只要套换不同的单字进去，我们就可以造出非常多的句子出来了。好，所以请同学们加油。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是生活短剧的部分，我们首先来欣赏 VCR。そろそろ学校へ行きましょうか。はい、先輩は今日何の授業ですか。会話、文法、そして文学です。文学は難しいでしょう。うん、テキストはちょっと読みにくいです。でも先生の教え方は分かりやすいですから大丈夫です。授業は何時までですか。4時までですけど、何か。はい、今日は寒いですから。今夜一緒にお鍋でも食べませんか。いいですね。じゃあ野菜鍋を作りましょうか。はい。好，那么这个对话呢是先輩跟後輩，就是学长跟学弟之间他们在宿舍里的对话。那我们来看这个绘画的文法的说明。そろそろ学校へ行きましょうか。这个そろそろ表示时候不早了，该做什么什么动作的意思。时候不早了，我们该上学了吧？学校へ行きましょうか。这个ましょうか用来表示做劝诱的用法。我们该走了。はい、先輩は今日何の授業ですか？好的，那么学长，你今天是什么课呢？何の授業ですか？是什么样子的功课呢？会話、文法、そして文学です。这里有绘画，有文法课。然后呢，还有文学的课程。文学は難しいでしょ？这个文学很难吧？这个でしょ的话呢，用来做推测的用法，表示我来做推断的用法。文学应该很难吧？嗯，テキストはちょっと読みにくいです。是的，这个教科书呢，有一点难读，不容易读。読みにくいです。这里我们刚才在句型里面介绍过，就是読みます，把ます换成にくい的用法，变成不容易读的。読みにくいです。でも先生の教え方がわかりやすいですから大丈夫です。但是因为老师的教法呢很容易了解，所以呢没有问题的。那么这个地方呢，先生の教え方，教え方是指教法的意思。わかりやすいですから，是很浅显易懂，很容易了解的。那么这地方的から，它接在一个完整句子的后面，所以是表示的是因为的用法。因为老师的教法很容易了解，所以呢，怎么样呢？大丈夫です，没有问题的，没有关系的。授業は何時までですか？那这个功课呢？这个课呢？到几点为止呢？这里的 までで的话是指时间的终点的意思。到几点为止呢？四時までですけど、何か？到四点为止，有什么事吗？四時までですけど，后面这个けど的用法，它只是一个表示纯粹接续的用法。好，所以这里没有什么意思。何か？何か？后面的话句子没有讲完，是说，哎，有什么事情吗？这里何か的用法。はい。今日は寒いですから、今夜一緒にお鍋でも食べませんか？那么因为呢，今天很冷，寒いですから，这里的から又是接在一个完整句子后面了，所以这里表示因为的用法。那么因为今天很冷，所以怎么样？今夜一緒にお鍋でも食べませんか？今天晚上要不要一起来吃火锅呢？お鍋でも。这里的 demo 的话，请同学要特别的留意。这里的 demo 的话是表示列举的用法，举例的说明。我们要不要来吃火锅之类的呢？的意思。いいですね。じゃあ野菜鍋を作りましょうか。好啊，很好啊。那么我们就来做这个蔬菜锅吧。野菜鍋就是蔬菜火锅的意思。作りましょう。还有，我们来做蔬菜火锅吧。はい，好的。好，那么这篇文章里面呢，有很多比较难的用法。那么希望同学们呢，好好的对照的课本来练习。那么现在请同学们，跟着邱老师一起来做绘画的练习。どうぞ。じゃあ練習しましょう。そろそろ学校へ行きましょうか。はい、
先輩は今日何の授業ですか？会話、文法、そして文学です。文学は難しいでしょう？うん、テキストはちょっと読みにくいです。でも先生の教え方がわかりやすいですから大丈夫です。授業は何時までですか？4時までですけど、何か？はい、今日は寒いですから、今夜一緒にお鍋でも食べませんか？いいですね。じゃあ野菜鍋を作りましょうか。はい。好，那么以上是我们的绘画的练习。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次 VCR。そろそろ学校へ行きましょうか。はい。先輩は今日何の授業ですか。会話、文法、そして文学です。文学は難しいでしょう。うん、テキストはちょっと読みにくいです。でも先生の教え方は分かりやすいですから大丈夫です。授業は何時までですか。4時までですけど、何か。はい、今日は寒いですから、今夜一緒にお鍋でも食べませんか。いいですね。じゃあ野菜鍋を作りましょうか。はい。好，那么最后是我们歌曲欣赏的单元，那我们请一起来欣赏。カモメの水平線、並んだ水平線、白い帽子、白いシャツ、白い服。波にチャップチャップ浮かんでるカモメの水平線駆け足水平線白い帽子白いシャツ白い服波をチャップチャップ越えてゆくカモメの水平線ずぶ濡れ水平線白い帽子白いシャツ白い服波でチャップチャップお洗濯カモメの水平線仲良し水平線白い帽子白いシャツ白い服波にチャップチャップ揺れている好，我们今天课程就到这里结束，我们下次再见。またお会いしましょう。